现在要讲的是威力导演，就是除了一般的媒体内容以外，还有其他的功能。好，在这边的话，第一个点下去看到有一个色板，色板点下去的话，这边就是很多单纯的颜色，那都可以拿在下面用。那比较特别是说，这边有一个可以增加新的色板，那你可以从选取里面自己找一个喜欢的颜色，找到一个喜欢颜色，然后按下确定以后，它就会自己丢进去。那这就是我们都可以用的色板。好，好，那下一个要讲的就是背景图像。那背景图像这边的话，基本上它就只是一些图片，然后可以让我们做使用而已，就这样子。那下一个就是背景音乐。好，背景音乐这边，你可以自己点进去听看看。好，点下去觉得试听 OK 的话，你就按后面的下载。那下载完就可以直接供你做使用，你可以直接拉下来使用。那下一个音效片段，它也是一样，你可以点进去听看看。好，那一样就是说觉得 OK 的话，按后面下载。那下载完一样，也就是可以直接做使用的。好，那最后一个的话就是专案。好，这边的专案的话，它有点像是一个配套好的东西，把它拉下来，下载完拉下来，那就会变成一个已经好的。那直接播看看。好，这边一开始是1，那后面的话就会是2。其他可以依照自己想要的东西去做更改，或是可以自己做一个完整的专案，然后之后就可以自己做使用。